谢，谢谢会长帮我颁奖。麦瓜脚踏实地奖，林轩佑同学。我是林轩佑，在学校中，我是一个爱干净的学生，我最讨厌不守秩序的同学。现在我要毕业了，感谢师长们六年的教导，也祝福学弟妹们平平安安学业进步。好，这个奖麻烦在土城高中黄秘书为我们颁这个奖，小朋友会常常看到黄秘书的。好好记住，以后我要成为一个独当一面的人。
好，这个奖项请张主任为小朋友颁这个奖项。
同学请出列，我们请校长为我们颁奖。
五年级郭立涵、陈佑林两位在校生代表，用相声的方式献上对六年级毕业生的祝福及不舍之情，请各位来宾为他们给他们掌声。毕业歌歌词改了，一唱毕业歌就忍不住笑场。什么？